来，注意看，往电饭锅里啊放入1勺燕麦，2勺燕麦，还剩一点啊，全部也给它倒进去。接下来啊，我们给它放入1根香蕉，整根呢我们都要给它放进去。接下来啊，咱们打入3个公鸡蛋在里面。鸡蛋呢可不要直接打进去了，因为天气比较热，鸡蛋呢容易坏。咱们找上一个小碗呢，然后咱们找个平地方，这么一颗，给它打到小碗里，这样啊，防止有坏蛋混进来啊，坏了咱们的一锅菜。打好的鸡蛋呢，咱们直接给它倒到电饭锅里，然后啊，咱们给它戴上手套，因为不戴手套啊，这个香蕉啊很难捏成泥。戴上手套以后啊，像我这样，哎，给它抓一抓，捏一捏，让这个鸡蛋呐，还有这个香蕉燕麦啊，混合抓匀在一起。弟弟呢，每天都在分享啊不一样的一个乡村美食。如果说啊对您有个一点点的帮助，麻烦呢给弟弟点个关注，点个赞，咱们收藏起来啊，慢慢看。弟弟呢也在这里啊，祝所有看视频的哥哥姐姐多挣钱，少生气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收到弟弟祝福的哥哥姐姐啊，记得回复一个收到哦。全部啊给它搅拌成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然后啊，我们给它铺平。铺平以后呢，咱们准备上一点这个干红枣，如果有葡萄干呢，咱们也可以放些葡萄干。然后啊，咱们给它摆进去。你愿意啊摆成什么样的一个形状，咱们呢就摆成什么样的一个形状。我这个呀随便摆一下也就可以了。全部摆好以后啊，咱们盖上盖子，按上电饭锅的煮饭键，咱们静等啊电饭锅的跳闸，美味的出炉。电饭锅啊已经跳闸了，来打开盖子，我们看一下。奶香奶香的，燕麦的香气啊特别的足。现在啊，我们把它拿出来看一下啊，你看漂不漂亮？取出来以后啊，我们先给它改个刀，哎，我们看一下这里面啊，看蓬松暄软的燕麦的香味啊，加上这个干果的香味啊，实在是让人忍不住想来一口啊。我先来替大家尝一口啊，这味道啊真的很不错，燕麦的香味啊，加上干果的香味，这味道真的是绝了。家里啊有干果燕麦的哥哥姐姐啊，一定要试一下，真的强烈推荐。关注活宝，做菜不翻车。